我常常怀疑未来会是什么样的，却又只能一直往前走，不停地走。17岁的时候，我期待有个人对我的左耳说甜言蜜语。你有没有女朋友？没有。那你现在有了。我跟你说一个秘密，我知道你喜欢我，你别指望我会喜欢你。你别这样好吗？我欠很多人一声对不起，却再也没有机会说了。你他妈能跟我算计，能跟巴拉算计吗？关心一，要走啦！要走啦！我爱一个人就可以不顾一切。你难道不怕受伤吗？爱对了是爱情，爱错了是青春。我一直在等待那个人，17岁那年，他出现了。